随着人口逐渐高龄化，医疗资源又相对缺乏的东部地区，要培养出长者正确的饮食健康还有安全的生活习惯显得很重要。红十字会花莲支会今年就开办了长者安全维护活动，在全县巡回举办3场的家庭照顾者训练课程，希望透过教练的专业指导，让老大人们除了可以自救，还可以帮助别人。上出去的时候一定要看前面，不要只看着地上，这样真的太危险了。你要这样看前面，然后上去，这样子。红十字会花莲支会所办理的家庭照顾者培训列车，在24号上午是开到了花莲市国兴里。透过短短3小时的课程，除了让长者们学习活动筋骨、保持肌肉健康，也带来辅具及生活中正确的安全习惯。我拉紧喽！我老婆没有腰带，感受你老婆没有腰。好，移过去。对，就是这样子。这样是从床上移到椅子上面，然后推出去3步。哦，这个过程太好了，对我们的老人呐、安全有很大的帮助。我们有时候行动不方便，他教给我们很多的方法，都很好，这个都很好。红十字会花莲支会今年办理的长者安全维护活动，在全县结合社区服务器站巡回举行3场家庭照顾者训练课程，希望透过教练的专业指导，让老大人们除了可以自救，还能帮助他人。这个活动的话，最主要就是在现阶段高龄化的社会，在外县市的话，因为是由家庭照顾者来去照顾家里的长辈，但是在花莲地区，因为我们人口大部分都是年轻人口外流，所以有些长者是由自己独居或者是老老照顾，就是长辈照顾长辈的情况。那我们希望长者可以在一个安全的环境之下，可以自己照顾自己。我们的一个就是长者基本身体的一个自我检测，以及一些就是日常生活的一些营养的补充注意事项，还有就是在行动之间暖身以及运动的准备，还有就是轮椅的搭乘的话，还有就是从翻身这一些基本的日常照顾来去教导他们如何照顾自己。对，我本身因为也是红十字会的志工了，所以当我知道这个讯息以后，我就跟我们红十字会花莲红十字会支会联络，那他们也愿意派教练来这边。我们国兴里以现在人口老化的程度来看，是确实长辈非常的多。好，等于我们可以看到里面的活动的几乎都是长辈了。那有些技术、技能对他们来讲是很重要，就帮助自己也可以帮助别人这样子。随着人口逐渐老化，医疗资源又相对缺乏的东部地区，要培养出长者们正确的健康饮食及安全的生活习惯也显得相当重要。在红十字会教练风趣生动活泼的教学方式中，也让老大人们都好开心。记者徐立勤，花莲市报道。